接下来是慈悲如露，法如水。慈悲如露，法如水。好，在这里如露两个字，露我们用小指来呈现，好像一个露珠的感觉在手心上。法我们用佛法来呈现。好，接下来是能喜垢秽敌无名。那在这个地方，能喜垢秽敌无名。能，我们手指尖在左肩跟右肩点一下就可以。喜，直接的干干净净的。无，垢秽两个字我们用烦恼。无明我们就是用一窍不通或者不懂来呈现。接下来是修行修持一念心。修行修持一念心。修行两个字从心的位置往前的动作。好，修持两个字我们用力量来呈现。一念心。好，接下来是学佛念佛感恩佛。好，在这个地方学，我们要抓它的样子，叫做模仿或者学习，都可以用这样的一个手势。佛念佛感恩，我们直接记得谢谢的感觉。最后这个佛我们打佛陀上来，感恩佛陀的动作来呈现。接下来是正报依报今自照。那在这地方，正报依报今自照。那在这边正，我们两手在你的耳边，两个就是正而不偏。报我们打受。依，一个人依过来，依这个事情来诠释。今我们打一切，自就打自己，照打做的动作来呈现。好，接下来是有情无情业共生。那在这个地方有，手心给你看代表有，那我们就打一个情。无我们用没有来呈现。情业造字，共生打一起去做来呈现。好，接下来是五浊三灾遍地起。那在这里五浊三灾遍地起。那在五浊我们就用五二的动作来呈现。灾三灾，灾是一个字形。遍地我们打右片左片来呈现。起打一个发声。好，接下来是敬天爱地吉福缘。那这地方敬天两个字我们用合掌来呈现。天就造字哦，爱一个人，爱爱他。地吉我们是两个合起来，从左右右左集合起来。福幸福的缘。好，接下来是净思法脉前行道。那在这段净思法脉前行道。那在这个地方净思两个字，在这边是一个安，在耳边就是净的感觉。思法脉两个字我们用佛法来呈现。那在这段勤我们打努力，行打做的动作来呈现道。好，接下来是慈济中门人间路。慈济两个字，慈济就是寄给的意思，舍的感觉。中门我们用合掌来呈现。人间路